是的。哎，好像出了点问题。为什么会不稳定呢？好了吧？杂音太大，是的，刚刚我看到了那个麦出了一点问题啊。我现在看看好了吗？浙江人不吃辣，浙江人喜欢吃鲜啊。是的，你们浙江人，但是你们浙江的江西小炒特别的火，有没有发现？原来有一个就是说比较啊，就是说江西，四川，然后湖南这3个城市的，就是说吃辣程度哪个最能吃辣啊？我们江西没有，就是说排第一，江西人最能吃辣。昨天的是拌粉啊，今天是炒粉。它虽然你看着差不多，但是它的味道是完全不同的，很好吃啊，姐妹们，我看了今天很多姐妹都去拍了我们的这个江西米粉啊，江西米粉口感真的是那种软软的、糯糯的、Q 弹、爽滑。你看我炒了这么久，是不是它都没有成坨啊？放了那么久都没有成坨，然后依然还是那个口感就是软软的，很筋道，很爽滑。你们拍回家之后啊，收到货要是不会做，你就跟105说，105每天给你们分享，好不好？我觉得吃自己炒的菜真的是一种享受。感谢用户的关注。他在上班，今天14号了，对不对？明天白天的话应该可以看到他。他明天白天换班了，半个月，他是半个月交一次班，半个月的白班，半个月的晚班。他说明天15号换班了。姐妹们，你们就是说啊，收到这个紫菜，然后做出汤之后，你尝一下，它的口感是很脆的，脆脆嫩嫩的，又鲜又脆又嫩啊，真的，跟我之前吃的那种很大一块的那种紫菜，它的口感是完全不同的。你们收到货之后啊，也可以去做个比较。这个是浙江，中国紫菜之乡，浙江沧海码头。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听说过啊？沧海码头的有机头水紫菜，大家不知道有多少人就是对有机食品啊有没有去做了解？有机呢，就是说它的种植啊，就是像无论什么有机食品啊，它的就是那种各方面的要求都是很高的那种，所以品质啊，有机食品它的品质更有保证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头水，什么是头水？你们知道吗？紫菜很好，我买过2次了，谢谢玉琴啊，感谢姐妹支持。头水紫菜就是第一次紫菜长出来收割的，叫头水紫菜，是最好的啊。所以呢，姐妹们，紫菜的品质真的很好，它不是外面那种成坨的那种啊。我马上吃完了这一个，然后还剩不多，给你们展示一下它的什么样的好不好？就是这么湿湿分明的啊，
然后这个紫菜呢，你看它汤烧出来呢，一直都是翠绿翠绿的，不会变，就是说跟普通的那个紫菜还是有区别的。然后紫菜呢，口感又鲜又脆又嫩，然后就是说无泥无沙无杂质，免洗免泡免煮。我今天就是水开了之后直接冲下来的啊，简简单单一个很鲜美的汤就完成了。而且呢，紫菜和虾皮呢，它是黄金搭档，因为呢，它们虾皮啊